小兄弟，看你细皮嫩肉，跟我回山寨。大当家，咱下山只为收留流民给活路，从不劫掠，他为何无端动手？我活了40年，第一次被砖头砸，头都快炸了。这伙人虽占山为寨，却善待流民，大荒乱治，官府不作为，好像也是一处火铳之地。打了我还敢主动回来？误会，全是误会。我身手好，力气足，能干活，能御敌。他识字懂账目，收留我们稳赚不亏。可以上山，但寨里不养闲人，所有人必须出力干活。另外，外来单身男女必须分房独居，乱世人心险恶，无依无靠之人极易被人算计，抢夺口粮。你们务必想清楚。规矩我记下了，只要能吃饱饭，任何活我都能干。跟我来吧。程猛，你怎带回个病秧子？这么多人被饿死，人人自顾不暇，这白白消耗口粮的人就是个拖累。娘，这姑娘身手厉害，能干重活，留着用处大。力气大的留下，这病秧子赶紧丢下山，免得浪费粮食。熬过末世5年，竟要饿死在这里，真憋屈啊！乱世独行难活，你救我性命，我护你一路。我体弱无力，只会读书，结伴同行只会拖累姑娘。你赠饼救我，我便护你周全。他是我的救命恩人，他留我便留，他被赶走，我即刻一同下山。哼，那你们现在就下山。上山之前，大当家的亲口应允收留我们，怎能出尔反尔？娘，入寨便是寨中人。哼，不过寨规第1条，外来男女分房居住，这条绝不能破。如今我们2人以红绳为证，当众定下婚约，算作夫妻，如此便不算坏了男女分房的规矩吧？不知廉耻！他人事不行，你强行定下婚约。我只是想照料恩人，守住彼此口粮，只要他还有一口气，我便护他到底。罢了，既已成婚，搬去西侧厢房同住。住处可以给，但他的口粮全都从你的份例里扣除。若是人没了，也由你亲手安葬。一言为定。这里是何处？黑风寨，你高烧昏迷了5日，快把药喝了。这是什么？婚约。你昏迷期间，为了遵守山寨男女分房的规矩，也为了留下来照料你，我当众用红绳定下了名义婚约。你怎能未经我公允，擅自定下婚约？此事关乎名节，我去找大当家的，立刻解除约定。你如今身体虚弱，连走路都不稳，一旦解除婚约，就要男女分房，没人替你守着口粮，也没人照料你的身体，寨里人心复杂，你难以立足。哥哥，嫂子每天天不亮就上山采药，回来还要上山开荒，特别辛苦。这般虚假婚约，终究不妥。这婚约只是做样子，等你身体康愈，寻到出路，我们当众解约。当下处境艰险，暂且依你，往后你我互帮互助，共度难关。从明日开始，你安心养伤守口粮，我外出劳碌谋生。是真的，我还能催生植物。下次一定要吃了饭再上山。说来也是奇怪，那片荒坡常年缺水，从未见过这般鲜嫩的野菜。他心思通透，定然看出端倪，不如说出部分实情。实不相瞒，我有一身异于常人的本事。每当饥寒交迫时，体内便会生出一股热流，触碰草木便能催其快速生长。那你此番昏迷，是因为动用了这股力量？空腹强行催动异能，便会虚脱晕倒。就算吃饱饭，一旦使用过度，依旧会体力不支。如今世道混乱，一旦旁人得知你能催生粮草，必会把你当成活命的粮仓。除了你我，绝不能让第3个人知晓。程大娘，这粥也太少了。连年大旱，
寨里存粮本就见底，有口粥喝就该知足。病秧子确实应该把口粮给能干活的人。嫂子，这草不能吃，你拔它干啥？我看看是不是真的不能吃。咱们寨子里人多，找到任何一种可以吃的食物都是在救命。文强，休息会儿，吃点东西。杂粮饼哪儿来的？我这2天身体好了不少，大当家给我安排了个记账的活儿，这是口粮。还是你厉害，上工第1天就吃上杆子了，厉害！慢点吃，没人和你抢。你不吃？我不饿，你吃。不饿也给我吃。谢谢嫂子，谢谢云欢哥哥。刚上山几天就吃上杂粮饼，程大娘，这是云航自己换来的。他一个病秧子哪来的钱？大当家给我安排了记账的活，这是口粮。这病秧子总算是有点用了。文乔，你力气大，明天去后山多砍50担柴。50担就50担，只要管饭100担我也砍。明日我陪你一起去。你劈不动柴，去干嘛？我帮你记账。文强，你真不带我，我去了也能帮把手。你走了，咱家的粮食谁来看？粮食没了，咱俩都得饿肚子。那你多加小心，这是昨晚剩的杂粮饼，你带上。山下有一叫顾怀安的恶商，如今乱世官府管不了他，他四处打压周边村寨，咱们山寨早已被他盯上，务必小心此人。知道了，放心好了，我走了。木系异能虽然跟我来了，但很不稳定，必须找到能提升异能的东西。姑娘，你找什么呢？你是谁？老朽是游方郎中，途经此处，手中草药不足，前来补药。倒是你一个姑娘家，怎么来这深山老林了？失礼了，我来此处寻一种淡紫色叶子，叶脉是白色的藤蔓。老朽好像见过，那草能引动草木之力。那草药我只在深山得一株，剩下一片叶子，且赠予你。丫头记住，乱世人人趋利，切莫外露本事。只要找到足够的草药，我就能种出吃不完的粮食，再也不用挨饿了。云航哥，你刚刚教的字我都认识了，你看看我写的对不对？天快黑了，柴没砍够，回去又得喝稀汤。不过还好有草药的消息。文锦，你先回去休息。等领完粮，咱们一起回去。大娘，怎么只有半碗粗粮？按人头分的，你多分半碗，就有人饿肚子。可我今天砍了这么多柴。你既然吃不饱，后山那片乱石坡给你开垦，种出来的都归你。你以后别占大伙便宜。娘，乱石坡全是碎石，开不出地。哼，嫌弃我给的粮食少，就自己种。以后他种出多少吃多少，种不出来就自己滚下山。好，乱石坡归我，当家的作证，种不出我自己下山。咱们把这袋公粮分了，吃饱好睡觉。敢偷公粮，找死！怎么回事？他们偷盗公粮，人赃并获。按寨规，偷粮者杖责20，罚额外开荒10日。大当家饶命！每天只吃稀粥还要开荒，我们饿呀！大当家，这粮食是我们在草丛里捡的，不是偷的。粮袋上印着寨里的红戳，睁眼说瞎话。你们偷了，其他人就得饿肚子。承蒙。这片乱石坡就是我自给自足的根基。乱世靠人不如靠己。这坡地你真能种出粮食？全寨人都看着呢。
当家放心，给我10天，保证见绿。好，若真成了，这坡地往后都归你。你的异能有伤身隐患，乱世一旦倒下，再无依靠，万万不可逞强。不急不行，多一株苗，多一碗饭，我实在是饿怕了。想中敌？呸！老子让你颗粒无收！我就偷了点粮食，害老子被打20仗，还不如去投奔顾淮安呢。谁干的？应该是周爸，昨日他在坡下转悠，被我撞见。先看看能不能补救一下。温姐可以了，怎么这么不听话？幸亏这里偏僻，不然让人看到又是麻烦。这是累的。他拼了命。傻丫头，粥在锅里温着，醒了喂他。早知道你不听话，就不应该让你去开荒。行了，你再睡会儿。田里的苗刚铺种，到收获还得一段时间。咱们没有口粮，再没有进项，得饿死。我今天进山采药，去换些粮回来。你昏了2天，腿都站不稳。你看，站得稳。醒了就把汤喝了，别糟蹋粮食。哼！谢谢大娘。谢什么？锅里剩的倒了浪费。这批药材成色好，换粮绰绰有余。3期根须完整，柴胡品相也好。姑娘从哪儿采的？后山深处，掌柜的直接报价。3期6钱银子，柴胡3钱，一共9钱。掌柜，这批3期至少值8钱，柴胡4钱，12钱，少一文我们换价卖。行，12钱，下次有好货还送我这儿。走，买粮。吃饱了果然不一样，异能运用好像更顺手了。哦，这才几天就出芽了。水肥足，苗自然出得快。没想到温姑娘还是种田的一把好手。嫂子好厉害！回家吃饭。好，这个字念粮，民以食为天，粮食便是我们乱世之中最大的倚仗。粮食的粮，云恒哥，我记住了。云先生教小石头识字呢。这孩子天资聪慧，闲来无事便教他认几个字解闷。教一个也是教，先生不如索性教一整个寨子。咱们这帮人都是正眼瞎，每次下山买卖总被外人蒙骗克扣，实在吃亏。咱们寨里还有几间闲置空屋，我立刻让人收拾出来，正式办一座学堂。往后你便是咱们黑风寨的教书先生。你瞧他这文弱模样，一身书卷气，怕是镇不住这群调皮捣蛋的家伙。别急，慢慢看着便是。我们从人字开始写，一撇一捺相互支撑，就像我们寨子里的人。先生，寨子怎么写？我们黑风寨的寨。寨，宝盖头下藏木，木下为室，宝盖便是屋檐居所，依山蔽木而居，众人同心相守，祈福度日。大家歇会儿，过来吃东西吧。都慢些吃，人人有份儿。瞎忙活，汤在灶上，自己盛。田影很深，还没跑远。
这具身体还是太弱，杀头猪就快脱力了。温姑娘，你一个人杀的？这成色的畜生，俺带10个兄弟都不一定能全苏全尾的回来。这么肥的野猪，咱们都多久没见荤腥了？跟我回去上药。没事儿，先把肉带回家。温姐，你看看周围人的眼神，今天的野猪不能全带回去。大当家的，温娇进山辛苦，这野猪我们自己留一半当口粮，剩下一半请大当家的主持分给寨里干活最卖力的兄弟。好，好，好，就按云先生说的办。文娇，你这份情，寨里兄弟记下了。你轻点儿，还好你机灵。如果把整头野猪都带回来，咱往后的日子恐怕不好过了。那野猪可是肉，是谁都会红眼。有点本事就知道显摆。哼，这肉汤趁热喝了，别又病倒了，给寨子里添麻烦。这老太太嘴还是这么硬。她特意留了最肥的部分。一个外来的娘们儿，倒成了全寨的恩人了。呸！老子还不如投奔顾怀安。嘿！黑风寨那帮山匪这个月卖了多少药材？回老爷，足足卖了50两。传令下去，但凡黑风寨的东西一律不收。镇上粮铺、药铺，谁敢跟他们做买卖，立刻砸了铺子。是，小的马上去办。温姑娘，这药材我不收了。上周说好的价钱，为何不收？顾老爷发话了，谁收黑风寨的药，就砸谁的铺子。滚！顾怀安是个什么东西，也敢断姑奶奶我的财路？温巧，收到。我们若伤人，顾怀安便有借口报官拿人。哼！老板，买200斤粗粮。没粮了，1粒都没了。你这后院堆满粮袋，为何不卖？顾家放了话，卖给黑风寨1粒米，就要我全家老小的命，求你们别害我了。走，回寨。山下几个村子都借不到粮，顾怀安这是要困死俺们！他不卖，我们就自己种。后山的荒地还有多少没开？还有300亩乱石坡，根本种不出东西。把寨里所有能动的劳力全派去开荒。云恒，你算算寨里的存粮还能撑几天？省吃俭用，最多10日。我会修疏洛南北药商方敬山，我们有些渊源，应该会出手帮忙。顾怀安能封锁本地，却管不到外地商商。好，大不了咱就进山找吃的，背靠大山，咱们还能被饿死不成？温姐，你躲在土匪宗里苟活，倒是逍遥自在。祖上田产恩怨未清，你占山为寇，欺压乡民。今日我就替温氏族人清理门户。祖上田产是我外祖名下，你温家巧取豪夺，谁是败则？顾老爷查清了，就是你窃取我温家家业，给我砸！你敢伤人！顾老爷一纸诉状，就能让你们全寇惩罚山匪，重罪。让我和他说。如今县衙形同虚设，但周边乡民眼睛雪亮，你受人指使生事，真闹起来，没人会帮你。你少拿官府压我！压你的是大齐律法。记下3人样貌，在山下各村公示。此人受顾怀安指使抹黑山寨。是。方才我可以直接拿下温莲，你为啥拦我？顾怀安就想逼我们动手，乱世无关约束，他借机纠集人手强攻山寨。还是你想的周到。身处乱世，忍不住多考量几分。药上好了，你快去算账吧。好。废物，连个丫头都收拾不了。顾老爷，是
那羽翼拿官府压人，我实在没办法。官府？没想到黑风寨还来个读书的，去告诉周八，今夜把后山菜田给我铲平，我要让他们1粒粮都收不到。是，小的立刻去办。谁给你们的胆子动我的田？温强，你不能动我，寨子里有规定，禁止自相残杀。哼，你动我的口粮就是动我的命，还敢跟我提规定？是谁让你来的？是顾老爷，顾老爷赏了银子，让我毁了寨里的田。滚！再敢踏进这里一步，我砍了你的腿！快停下！你不要命了？不能停，这是咱们的口粮。温强，温强！平时力大如牛，怎么动不动就昏迷不醒？大娘，好啦，我不说就是，要趁热喂。灶上还炖了汤，一会儿自己去盛。田里的苗怎么样了？苗保住了。你若是再敢这般拼命，你我会约，我便立刻作败。真好，咱们的口粮保住了。傻子！来者止步！此处是黑风寨，什么人？报上名来！在下南北商号径山行方径山，云航闲职在此落脚，今日特地登门拜访。有劳方伯远道而来，云恒心中感激。哈哈哈，闲职不必多礼。父辈受云家救命之恩，若早知你流落此地，本就该前来探望。此前你送来的药材品质上乘，我径山行院与贵寨定下长期供销约定，收购价比市价高出1成。如今顾怀安四处封杀我们，你就不怕因此得罪他？哼哼，我方家商行分号遍布南北6省，顾怀安还没有这般能耐。多谢方伯，我虽寄出了求助信，但我问过他的随行护卫，方家商队半年前便在这一带活动，并非收到书信才赶来。难道他早就留意到我们，算准了你会落难上山？并非如此，顾怀安垄断良药，打压同行，方家也深受其害。他扶扶我们，实则是想借黑风寨打通被封锁的商路，其中利益远不止1成差价。这绝不是单纯的报恩，而是一场巨大的利益交换。原来他和顾怀安是对头，我们恰好互利共赢。除了利益，也还了方家与云家的旧恩。总之对我们而言，是雪中送炭。此地有山泉滋养，水土极佳，十分适合培育药草。你不必次次冒险进山采药，不如开辟药圃移摘栽种，收益能长久稳定。对啊，我一心只顾种粮，倒把这事忘了。药草可比粮食值钱多了。方伯，我便直言合作条件：第一，药材按约定高价收购，一律现银结算；第二，签订契约，合作至少3年；第三，若顾怀安刁难你的商队，黑风寨必定出手赎助。好，形势爽快，这几条正合我意。这段时日全靠温姑娘护田打猎换粮，带着大伙熬过最难时候。我承蒙自知能力有限，今日当众提议，推举温姑娘接任黑风寨大当家。温姑娘虽然身手胆识样样出众，但山寨历来由男子主事，女子当家不合旧例。哎，你说的不对，温姑娘本事大，我们都服。对，温姑娘才来多长时间，我们伙食明显变好，还吃上肉了。有她领着，咱们日子才有奔头。使不得，使不得！我只想安稳种地，吃饱肚子，惹不起我还躲不起吗？你们这么多人，这得吃多少粮食啊？光想想我脑袋都大了。你只看到人多好粮，怎么没想过人多力量大？人多就要多吃饭，难不成还能变出粮食来？如今后山还有大片荒地无人开垦，若是全寨上下齐心劳作，把所有荒地都开辟成房田药圃，种出来的粮食和药材
何止够眼下这些人吃，到时候收成翻倍，别说人人吃饱，往后囤下余粮，就算遇上灾年也不用慌。莫是孤身求生，吃尽苦头，或许携手相伴，才是乱世活路。嫂子，云欢哥，吃了没？吃了半碗粥。你一人开荒，精力有限，可若全寨人跟你一起干，这些荒地都能变良田，粮食管够，你也不用再日日为吃食奔波。道理我懂，可谁来管？谁来分？吵起来怎么办？你当大当家，便能调度全寨劳力一起垦地，账目分配，我替你盯着。嫂子，我还是没吃饱。这么多地，我一个人种到死也种不完，所以才需要所有人一起，众心同心，荒地变良田，粮食只会越积越多。行，为了吃不完的粮食，这个大当家我接了。嫂子要当大当家了！温姑娘，你想通了？我应下了，但丑话说前头，往后全寨一起开荒种地，寨规照旧，按劳分粮。偷懒耍滑，私吞公粮，别怪我手里的刀不认人。谨遵大当家号令，往后温将军吩咐，老程第一个听令，大当家为我。大当家，咱们以后真的能顿顿吃饱吗？我保证。栓子，东坡3亩药田归你管，浇水、除草、采收，一个人全权负责，出了问题找你。大当家放心，这活儿我从小干到大，保证不会溢出苗。哎呦，少废话，干活去！阿成，今日各组开荒亩数、领粮人数，天黑前报到云先生那里。差一笔账，我扣你3天口粮。大当家，我算了3遍才敢交，绝不会错。昨日的账目分毫不差，继续保持。西坡地界桩子打好了，30亩药圃全部委完。好，从今起能种地的种地，能算账的算账，能砍柴的砍柴，干多少活吃多少饭，咱们一块吃饱饭。往那边，码整齐。大娘，这批是方掌柜换来的粮，够全寨吃半个月。半个月？哼，半个月后呢？光靠种地卖药，银子来得慢，花得快。大娘有何高见？我年轻时在镇上织坊做过工，不如买2台织布机回来，织出布匹拿去卖。布比药材耐存，价钱也稳当。程奶奶也会织布？我14岁就上机了，这辈子织出来的布比你吃的米都多。程奶奶，可我长这么大还没吃过精米呢。你个小兔崽子，给我滚！买，大娘，织坊的事儿归你管，挑几个人一块干，账从阿竹那边过。别以为给我个差事我就领你的情，我是为寨里女人找条活路。对对对，大娘高义，我替全寨女人们谢谢您。告示写的什么？凡与黑风寨交易者，逐出清河镇，永不准入室。这杀千刀的顾怀安，顾老爷说了，你们趁早滚回山上啃树皮，这条街没你们的活路。你再说一遍，信不信我把你的腿卸了？走，这里没有生意可做了。从今日起，10字课之外加一门商事算术。顾怀安封了集镇，咱们就绕过集镇，自己学会跟外地商队谈价、验货、算账，所以才要学。先生，咱不会被骗吗？1斤药材值多少铜板，运费几何，折损几何，算清楚了，谁也骗不了你。先生，那要是顾怀安连外地商队也来呢？大当家，你来答。拦一条路，咱就开10条路。他顾怀安有几只手堵，光说不练有什么用？我织坊3日后就能出货，你们赶紧把路给我找好。大娘放心，3日之内路一定通。哼，最好说到做到。先生，你看什么呢？看天色，继续算。嗯。温乔，你看，南线走山谷，绕过清河镇，3日能到临县。好，顾怀安想困死咱们，做梦！什么时候开始，
他往哪儿走，我的眼睛便跟到哪儿。你干什么？推小孩子算什么本事？这泉水是你家的，滚开！我在山道上就看到你鬼鬼祟祟往水里倒东西，你倒的什么？你谁啊？敢打我！程猛是我爹，这寨子里的水我喝着长大的。大当家，有人往泉水里下毒了！我亲眼看到他往水里倒黑粉，还推倒打水的孩子。我不知道你说什么，我只是路过洗手。大当家，泉水变成这样了，闻着有股臭味。往泉寨水源投毒，蓄意谋害上百条人命，如今指望不上官府，将他关押在柴房，严加看管。你敢！顾老爷不会放过你们！他派你来下毒，连孩子都不放过，畜生不如！他想对付我们，尽管放马过来！大当家，我这么大功劳，有没有奖励？有，奖励你个鸡腿，还有一本你最想要的千字文。哦，我就知道大当家最好了！经此一事，水源、农田、寨门增设双重轮值岗，日夜巡查，乱世只能靠我们自己守住家园。传令下去，即日起，水源、良田、药圃3处设轮值哨，每班2人，发现异常鸣锣示警。得令。云燕哥，坏人还会再来吗？会来，但来一个，咱们抓一个。不是分粮了，粮呢？咱家的粮还够吃，阿苗太瘦了，饿死了以后谁给我干活？程猛，我问你，温桥的口粮他都分给了谁？李婶儿、阿苗、东头的瞎眼王伯，但凡吃不上饭的，他都分过。奶奶，乔姐姐可好了，最见不得小石头他们吃不饱。我刁难他这么久，克扣他口粮，骂他，赶他走，他自己饿着肚子，还把粮食分给寨里的孤寡。我当年看着你爹饿死在我面前，从那以后我见不得任何人动我的粮，可他比我舍得。娘，你去哪儿？大娘，你这里还有2台？老掉牙的东西，擦擦还用，加上你买的几台，明天把寨里吃不上饭的女人、没爹没娘的丫头全送到我这儿来，我教他们织布。大娘，那温桥，以前是我老婆子糊涂，你拼了命种地打猎，自己饿着肚子也要护住旁人。我往后再拿饥荒当借口做难你，那我就不是人。好，大娘，往后织坊的事儿您说了算，人您挑，缺什么跟我说。少跟我贫嘴。阿苗、灵儿来，我教你们绕线。2个月没下一滴雨，东坡药田完了，西坡良田也快撑不下去了。大当家，水渠见底了，山泉储留量不到往日30%。还有多少存粮？按全寨人头算，省着吃7日。从今日起，全寨口粮减半配给，所有存水优先保活田里最后那2成苗。程猛，派人下山看看周边村镇的情况。我上午刚派人去了，山下比咱们还惨，到处都是逃荒的流民。够了，停下！还不够，这点菜苗太干，撑不过明天。你3天没吃饱饭，空腹催动一泥，上次吐血的事忘了？辽民四起，老方的粮送不上来，附近山里的猎物越来越少，咱只剩7日口粮，100多张嘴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们死。每夜只催一小片，必须吃饱了再动手。行，听你的。明天把这片菜收了，混进公粮里分下去，别让人起疑。少了3袋熟米，昨夜值守是谁？是李四和刘三。把人叫来。粮在哪儿？大当家，我只藏了1袋，刘三拿了2袋跑了。我家婆娘快饿死了，我实在没办法。你婆娘快饿死，全寨人就不饿？100多口人在挨饿，公粮。寨规第3条，旱灾期间盗取公粮，加倍处罚，扣7日口粮，
罚苦役20。大当家饶命，扣7日粮，我全家得死。你若不投，全寨人均分尚能撑住。你偷了3袋，够5口人吃3天，却让全寨少撑1天。一人贪念，100人送命。拖下去，当众宣罚。再有私存公粮者，逐出村寨，永不收留。人心散了就完了。散不了，只要还有粮分下去，就散不了。程猛，给我3袋粮，我带人下山另谋活路。全寨100多口人每日半碗稀粥度日，谁也没有多余的粮。老子在这山上卖了几年命，连口饱饭都换不来。寨规写的明白，口粮按劳分配。上次大当家放过你，你怎么还有脸来要粮？温锦一个外来的女人，骑在所有人头上，你程猛也甘心给她当狗？再说一句，我现在就把你绑去大当家面前。盯住他，今夜别让他靠近粮床半步。谁？想活命就闭嘴！我是顾老爷的人，你在这里等死，还是跟我去顾府？大当家，温莲不见了，后山仓房少了2袋熟米、3捆干药材。什么时候发现的？天亮我去粮仓发现的。昨天周八来找我要粮，我没给，他应该是怀恨在心，偷了粮食，带着温莲跑了。派人去追。是。追不回来了。后山通往山下的路四通八达，那就让他跑。周八在寨里3年，寨门哨位、粮仓位置、巡防时辰、人员分工，他全部知道。他投奔顾怀安，等于把我们的底全部交出去了。从今日起换防，云恒，你重新排编防务。程猛，寨门加设暗哨，任何生面孔靠近，一律拦截盘查。是。顾老爷，山寨里的事儿没有我不知道的，我愿为老爷鞍前马后。好，你从今日起跟着温林做事吧。多谢顾老爷收留。老爷，何时动手？不急，等他们断粮的那天，我亲自上山收网。大当家，这畜生少说300斤，够全寨吃5天。行，我引他注意，你从侧面下毛。大当家，肉到手了。废话少说，赶快止血，离开这里。左臂怎么回事？不碍事，几天就好了。先回去处理伤口。大当家，程叔，你们流了好多血。小伤，别嚷嚷，去叫人来搬肉。都伤成这样了，还逞能呢？赶快回去休息，我去给你们采药。哎，丫头，喂，醒醒，你是哪里人？别抢我的东西！谁要抢你？你怎么倒在这儿的？我叫林安，家在清河镇。顾怀安霸占我林家祖产，杀我家徒，烧我房契，我跑了3天才逃出来。跟我走，我带你上山，寨子里有人能帮你。你们是什么人？和你一样被顾怀安迫害的人。顾怀安杀人夺田，你是唯一活口。是。这份契书若送到府衙，足以定顾怀安强占民田之罪。可现在县令是他的人，送上去也是石沉大海。那就留着，等时机到了，一并清算。你留下，去学堂帮云恒整理文书账目吧。多谢大当家收留，林安必定竭力报答。走吧，我带你去领铺盖。大当家，咱收留林安的事儿瞒不住，顾怀安迟早会知道。哼，知道又怎样？虱子多了不痒。有人毁田！
谁派你来的？说。栓子，去拿绳子。是大当家。这人我认得，他是烧我家宅院的人。你是林家那小子？我就知道又是他。杀了这些人，顾怀安正好借口说我们滥杀无辜，放了，明天还会再来。那怎么办？关起来白费口粮。后山还有20亩乱石坡没开，正好缺人，让他们去干活。什么时候把毁掉的庄稼全部种回来？什么时候可以离开？我们是顾老爷的人，你扣留我们，就不怕顾老爷带官兵来围剿你们？傻子，他要是敢来，还让你们来送死？也就我们黑风寨有不杀人的规定，不然你们敢动我的口粮，我早送你们去见阎王了。这个顾怀安真像个苍蝇，我真不能去把他嘎了。杀了顾怀安，他手下那些十恶不赦的打手，没了他的约束，附近村镇都得遭殃。不杀也得打一顿。好，等你伤好了，咱们一起。黑风寨人霸占了300亩良田，你们逃荒到这里，连口稀粥都喝不上，凭什么他们吃饱，你们饿死？真的，那帮人抢了地，他们自称招安，骨子里还是土匪。周边村子的粮价翻了3倍，全是被他们囤货抬上去的。难怪粮价涨成这样，都买不起米了。去，把东街那帮人也叫过来。抢粮的土匪，滚回山上去！全都给我住手！再动一个，我打断他的腿！谁告诉你们粮价是我们抬的？说！不知道，只知道是个女人。诸位请看，这是本镇粮铺近3月的进货记录。顾怀安名下商号本月抬价3倍，与黑风寨无半分关系。我们被骗了！文强，快回山上，顾怀安让人在这里拦我们，肯定会派更多人去寨子里。关门！冲进去！都给我退回去！再进一步，别怪我的刀不认人！我们都快饿死了，只要能抢到粮，哪怕当个饱死鬼也值了。谁告诉你们我们有粮的？到处都干旱，我们有粮还能个个面黄肌瘦。诸位，这是清河镇粮铺3个月的进货单据，抬价3倍的是他顾怀安。可那个女人说，那个女人是顾怀安的人，她骗你们来送死，顾怀安坐收渔翁之利。我孙子3天没吃东西了，我们只是想讨口饭活命。粮仓还有多少余粮？运出3日稀粥的粮，够的。放下手里的家伙，老人孩子进来喝粥，但谁要是再敢动手，我绝不留情。愿意留下做工换饭吃的，登记造册，爱劳分粮；不愿留的，领1碗粥，即刻下山。我留下，我能干活。大当家，抓到一个鬼祟祟的！顾怀安派你来盯梢的。谢谢。不说也行，绑起来，跟那3个打手一起去开荒。记住，只揍人不伤命，一有动静我吹哨示意，你立马就撤。知道了，放心吧。你是何人？是替百姓打抱不平的人。下雨了，元豪，你看下雨了！2个月了，老天终于开眼了，田里的苗有救了。走了，回家。熟了，大当家，粮食熟了。真种出来了，乱石坡真种出粮食了。大当家，我们不用饿肚子了。雨已经下了几天了，再不停就得出事儿了。
你让大家挖了排水沟，寨子高不会出问题的。我的异能这2天躁动不安，我总感觉有大事发生。不好，是泥石流！跌下去，还在坍塌。大当家，咱们的药田被冲走了大半，修好的水渠也堵了。现在什么都别管，全部回家等着。田全毁了，你打算怎么办？还有种子。什么？上次丰收后，我留了一批种子，单独用异能催熟筛选的，出芽率比普通种子高3倍。只要有这批良种在，等雨停，我就能重新种地。文锦，你变了，从前你只管吃饱肚子，从不会做这样的后手。我现在当然不一样啦，我要管100多口人填饱肚子呢。种子没了，程大哥，立刻封锁寨子。是。昨夜值哨的人说后山无异常，能避开所有哨位，清楚窖口在哪儿的人，只有一个。周八，这狗东西！约翰，走，抄近路，咱们去县城门口等周八。我要让他知道动我的粮食是什么下场。来了。有包了，追！是两种，算他腿快。大当家，追回来了。周八跑了。先不管周八，粮仓还剩多少粮食？粗粮还能吃2天。是方掌柜的商队，10几辆车。云环贤侄，温洁姑娘，我来晚了。方伯，山下了洪水，山上塌方，你怎么进来的？哈哈哈哈哈！我看发了洪水，猜测山上粮食不多，我从南面绕了60里山路，翻了2道岭进来的。12车粗粮够你们吃1个月。这么多，程奶奶，咱们不用喝米汤了。完粮！方伯此番冒险走山路送粮，大恩大德，云魂铭记。贤侄不必客气，这条山路我已经踩熟了，往后每月走一趟，顾淮安拦不住。方伯，回头这批粮的银子我用药猜底。不急，先让大伙儿吃饱饭，其余的事儿慢慢算。今天栓子说西坡那片药田长势不错，下个月能出一批货给方伯。你今晚话少，身体不舒服。文强，你还记得我们怎么认识的吗？记得啊，你把饼给我，救了我一命。那天你倒在黄土里，我以为你已经断气了。所以我说你救了我的命。不，是你救了我。大荒路上，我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书生，若非你一路护着，早就死了10回8回。入了黑风寨，你替我挡刀，替我守粮，替我跟全寨人硬扛。这不是说好的吗？你救我一命，我护你周全，咱俩扯平。扯不平啊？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也说不清。你每日天不亮出门，我便睡不安稳。你受了伤回来，我比你自己害怕。文强，我心悦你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又下雨了？没有。文强，我终于鼓足勇气说出口，你居然睡着了，小没良心的。没关系，来日方长。顾老爷有令，西30亩实地即日起归顾家所有，闲杂人等立刻退出。这是我们开荒2年种出来的地，凭什么归你？凭什么？凭这片地原本就是我顾家名下，你们不过是替我种了2年，识相的滚！你放屁！这是乱石坡，从来没人要的荒地。顾淮安，
你的狗咬人咬到我弟头上了。文强，我手里有地契，白纸黑字盖着官印，你敢拦？伪造地契，你当我不识字？此类无妨。县衙备案里还有一份，明日我带官差来量地，届时谁敢拦，以抗法论处。顾怀安，你少拿官府唬人！这地是全村一锄头一锄头刨出来的，3日之内地里的东西全部铲净，否则我的人替你们铲。大当家，真让他们占了？占不了。我查过县衙旧档，村西这片地20年前登记为无主荒坡，从未归入顾家名下。他今日拿出的地契是伪造的，能告他？眼下县令是他的人，告了也是石沉大海。但证据必须留，将来清算，他一笔也跑不掉。那3日后他真带官差来怎么办？他来，你就让他亮。什么意思？亮完地，他要签收文书，签收文书上会写明强征日期、母数经手人，这就是他亲手画押的罪证。我们要的正是这一笔。行，先让他蹦跶，账记着，迟早一起算。3日之内把地里的菜全部收了。幸亏我想着粮食收获需要时间长，改种了白菜、萝卜，不然又浪费种子。站住！什么人？在下清河县城赵明，奉府衙之命前来送达朝廷公文。有话说话，少绕弯子。太子登基，朝廷重开恩科，同时颁布招安令，凡各地驿寨愿归顺者，既往不咎，便入正户，子弟皆可参加科举。文书是真的，谁知道是不是顾怀安的圈套？顾怀安已被府衙问话，他如今自身难保，此次招安是朝廷统一部署，与他无关。文书我留下，3日后给你答复。都看看，朝廷要招安。别人入正户，子弟可考科举。不止，入了正户，田产受官府保护，买卖不再受人拿捏，孩子能读书入仕。落草为寇是活命的法子，不是长久的日子。我老婆子活了大半辈子，就想死后墓碑上刻个正经良民。先生，我若入了正户，就能去考秀才了？能。条款里有一条，招安后需交出全部兵器，接受官府清点人口。交出刀！那顾怀安再派人来，我们拿什么挡？坐下。招安我同意，但我有3条底线：第一，全寨人员一个不少编入正户；第二，现有田产、药铺、作坊全部登记在村名下，任何人不得强占；第三，村中留刀30把，用于巡山护田防守。官府若不答应，这安我不招。我来拟文书，3条写进契约，双方画押，白纸黑字。丫头，你护得住？我说护得住就护得住，谁敢动我的人，招安之后我照样打断他的腿。云航，招安之后你是不是就能去考科举了？那你好好考，考个状元回来。好。从今往后，咱们不是山匪了。从来都不是。大当家，黄豆最多占全仓60%，光煮豆子也不成。可以做成豆腐，利润最少翻3倍。做豆腐，咱们现在有正户身份，能开铺子。寨子里没人会做豆腐。我会，豆腐、豆干、腐竹、豆腐泡，我都会做。好，咱们这就去县城看铺子。这铺子位置倒好，挨着菜市口，人流大，就是破了点儿。这个好，灶台、水井都有。房东要多少？年租8两，我已压到65分，先付半年。签。好，我明日去办，铺子挂你的名。大当家，这要是让顾怀安知道，他现在自身难保，管不着我。哼！再说，我堂堂正户百姓开铺做买卖，谁敢拦？走，回寨子，我教大家做豆腐去。大当家就是厉害，连豆腐都会做。老板，再来2块豆干，昨天买的，我家老爷子吃了直夸。好嘞，您稍等。云恒，今天备的豆腐怕是不够卖。头3天的进账已经回了半年租金，照这个势头，月底便能回本。大当家，后巷又有3家食铺来问批发价。好，
阿竹，记上，批发价按零售70%算。记下了。掌柜的，你们这豆腐用的山泉水，难怪比别家嫩。那是，咱黑风村的泉水做出来的东西就是不一样。一个豆腐铺子3天赚回半年租，全县城的人都去捧他的场。老爷，他们如今是正户，有官府文书。正户又如何？去找县令把他的铺面查封了，今天就办。是。县衙令，即日起查封此铺，不得营业。凭什么？上头的令，有本事去县衙告。走，正好铺子里的东西卖空了，回寨子里再做点。文强，你看看这条街，被他封过铺子的不止咱们一家。张掌柜，您的铺子上月也被封过。唉，何止上月，1年封了3回，每回都是莫须有的罪名。我那药铺更惨，交了2次罚银才开回来，全进了顾家口袋。若我起草一份联名申诉书，递到府衙，诸位可愿签名画押？管用吗？县令是他的人，但府台不是，10几家商户联名，府衙不得不查。我签！憋了3年的气，今天出了。大当家，万一府衙也不管呢？依我看，还是得去把顾怀安那龟孙打一顿。上次大当家打了，他就老实不少。咱们现在是正经人，先走正道，走不通再说。顾老爷说了，把里头的家伙证全砸烂。我等你们3天了。老实点儿。程大哥，绑了，明早送县衙。是。走吧，睡觉去。我3天都没睡个好觉了。新任县令周大人已到任，前任知县勾结考生被查办，先前查封贵村铺面之令即日作废。痛快！那狗官总算滚蛋了。顾怀安呢？顾家暂未获罪，但新县令清查积案，他如今不敢轻举妄动。云兄，新政重开恩科，报名不足2月。我打算参加下月的乡试。好事儿，考上了给咱村长脸。县令说换就换，我在清河10年成了空架子。听说那个云航已在筹备乡试，绝不能让他踏进考场。文莲，去告诉那书生，他若敢复考，我就让黑风寨鸡犬不宁。你还敢来？我今日只传话，不动手。云恒，顾老爷让我转告你，你若执意复考，沿途已备好通缉画像。放屁！他是救护良民，谁敢通缉他？回去告诉顾怀安，我读书10年，为的是百姓不再受他欺压。你想清楚，顾老爷说到做到。我也说到做到，他敢动云烟1根头发，我提刀取他狗命，滚！万一沿途真有人拦截怎么办？我亲自送他去省城，谁来拦，我揍谁！先生，我跟你去，我帮你背书箱。大当家放心走，地里的活我全扛着。诸位放心，此去科场，我必全力以赴。来日学成，定让顾怀安之流再无立足之地。奶奶，这衣裳赶了3夜，眼睛撑得住吗？别废话，把剪子递来。大娘，这是考场穿的。你那旧袍子打了8个补丁，出去丢全村的脸，穿上试试，小了现在改。
程奶奶缝了3个晚上，眼睛都熬红了。谁让你多嘴？去把书箱擦干净。大娘，云寒记下了。哼，记什么记？考不中别回来见我。左边巷子里有2个人盯了你半炷香，要不要我去打一顿？不必，进了公园大门，他们动不了我。那我就守在门口，什么时候考完，什么时候走。温强，知道了，快进去，别误了时辰。不知道他抽什么风，之前不是逼我如蛇蝎，现在又说这话。写的啥？嫂子，云鹤哥是不是在跟你说什么重要的话呀？大概是怕没脸回来，提前给我写了个保证书。明媒正娶，书呆子，读书读傻了。中了，云寒哥是暗手。只是限次过了，下一场是半个月中的府试。那就去府城。大当家，顾淮安放过话，沿途有关卡伏兵。县令咱都换了，他啥也不是。走。温强，我进宫院时给你的字条你看了没？嘘，别说话。树枝断口是新的，附近有人。温强，大当家，你的手！你为什么用手挡？距离太近，用脚踹怕伤到你。我没事，休息几天就好。温姐，好了，把府试考过，我这锤挨得直。我一定能考过。该死，肯定又是新雇的。回去之后新账旧账一起算。府试日卷，云炫的卷子你负责登录，把他的答卷换成白卷，事成之后再送你一箱。顾老爷，主考官是京城派下来的，万一查出来……查不出来，登录房只有你一人当值，换完即烧。他一个穷凶子，拿什么证明自己写过？我要他这辈子再踏不进考场半步。先生，榜上没有你的名字。啊！不可能！先考安守，怎么会落榜？我的卷子被人动了手脚。谁干的？不急，府试主考官是京城下派的学政，我去击鼓申诉，当堂验卷。我陪你去。云兄，我亲眼看见珍珠房的赵考官昨夜单独进过卷库。你可愿当堂作证？愿意。云恒，你击鼓申诉，称试卷遭人篡改，有何凭据？学政大人，学生请求当堂调取原卷与陈述卷对比，学生现世答卷笔记、行文风格俱在案可查。若誊录卷与学生笔记不符，即为铁证。取卷。赵考官，誊述房由你当值，为何此卷空白？学生不知，许是该考生本就未答。大人，学生现世原卷存于县衙被当，笔记可雕。此外，学生请求当堂重考同题，以正才学。准，笔墨伺候。文理通达，策论精当，远超此次府试头名水准。报考官赵，你还有何话说？大人饶命！是顾淮安给了我500两银子，让我换掉云恒的卷子。残忍！将赵某收押，上报府衙严办。云恒才学出众，补录府试按手，进入院试。学生多谢大人，主持公道。文交，按朝廷招安令，今日起全寨137口，云鹤已在考试前做好登记，剩下136口，逐一登记入册，编入正户。开始吧。
落草12年，今天总算有个正经名分了。我儿写上了，写上了，程某，男，42岁。写清楚，程王氏，61岁。余杭哥，到我了吗？别急，前面还有3个人。我要亲眼看着我的名字写上去。写上去就是正户了，往后你就能考秀才了。我一定考上。奉府衙令，原黑风寨今日起改名黑风村，脱匪籍入正户，受朝廷律法庇护。自此往后，村中田产商铺子弟科考一应权益，与大齐良民同同。从今天起，咱们不是山匪了。137个名字，一个没少。3条底线全部写进官府备档，田产、药铺、作坊都登记在村名下。往后谁也抢不走了。谁也抢不走。当初上山只是为了吃口饱饭，没想到有一天能把100多号人的户籍都落下来。是你带着他们总能走到今天的。少拍马屁！我明天带人多开荒多种地，以后呀，咱们的日子好着呢。往后都是好日子。文乔，限你半个时辰，全村人滚出黑风村，田产、药铺、作坊即日起全部归我顾家。顾怀明，你疯了！我们可是官府登记的正户。正户能如何？县令换了又如何？这片地我经营了10年，轮不到你们一帮泥腿子占。顾怀安，你上次被我打断白骨的事忘了？今日我带的人够多，你一个人挡不住。顾怀安，府事换卷案你还没摘干净，现在当众率众行凶，嫌罪名不够多？老爷，新县令刚上任，这时候动手。闭嘴！冲！这么好的机会让他跑了，不行，咱们也得买马。程大哥，把剩下的人押入柴房。方伯，商行那边的证据齐了。齐了，6年账目、强占商号契约、贿赂存根，全在这里。加上我林家房契，23份诉状换卷口供，足以秋后送他去菜市场。无碍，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。明日一早，我与林安亲自交给周占县。今夜全村加岗，防他狗急跳墙。证据确凿，传令下去，缉拿顾怀安归案。跑了！府衙通缉令一下，他无处可藏。可惜没能亲自解决他。祖宗，这里是县衙门口，让人听到就麻烦了。我就说说，路上的干粮省着吃。多谢大娘。程大哥，村里的事儿你盯着，田里的活不能停。大当家放心走，少了1粒粮，我把脑袋拧下来给你。还是有车好，上次腿着去府城，可把我累坏了。下次咱们再买2头牛回来抵抵，让乡亲们也松快松快。都听你的。驾！吁！怎么了？这铺子位置好，正面主街，隔壁是粮行，对面是布庄，人流量大。确实是好位置，但咱们此行是来备考的。考试3天后才开始，先把铺子看了。掌柜的，这铺子卖多少？姑娘，这铺子40两，1文不能少。哼，40两？你这铺子后墙裂了一道缝，灶台是旧的，顶多值25两。25两，我赔死了！后墙裂缝不深，修补花不了2两银子。这条街的铺面去年成交价在30到35两之间。30两，现银
哎，姑娘，我急着脱手，是因为要回乡给老母治病，你再添点儿。31两，我们今日就付钱，契书当场过户。成交，伙计，去取房契。咱们在府城有铺子了。以后药材、豆干、布匹都能直接在府城卖，不用再被人卡脖子。县城那间铺子做零售，府城这间走批发，南来北往的商队都能接。方伯的货也能直接送到这里，省了中间转运的损耗。文锦，你如今做事越来越有章法了。那当然，我可是大当家。走，找人回村带话，让程大哥来把这里收拾收拾。好。暗手，云鹤哥又是暗手。好小子！文强，我做到了。走，回家摆席。摆席？全村137口人，每个人都该吃顿好的。没有他们，你连考场大门都进不去。喂，大当家，咱买什么菜？我赶车去。猪买2头，鸡买10只，酒买3坛，其他的咱自己地里有。是。鸡汤再炖半炷香，菜别切太大块，老人孩子嚼不动。奶奶，够了，菜都摆不下了。哼，摆不下就再加桌。今天谁都不准饿着。今天摆这桌席，不光是庆贺云环中了秀才，1年前咱们还是山匪，吃了上顿没下顿。今天咱村出了秀才，往后孩子们都能读书考功名。这顿饭是咱所有人挣来的，大家一起吃。师傅，我以后能考秀才吗？能。那我也要努力考上。秀才，以后我是不是得叫你云老爷了？程大哥，别说这话。无论我以后如何，在这里我永远都是云汉。怎么又来了？你是通缉犯，被人看见我也得坐牢。明天早饭把这包药粉撒进粥锅里，事成之后还有10两。不行，锅里吃饭的有孩子，有老人。你儿子欠顾老爷的赌债30两，你还得起吗？不帮我，明天债主就上门。天亮之前把事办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先生，我是被逼的。批屎，够毒死半个村子！谁给你的？文莲，从爷来的，他拿我儿子的赌债威胁我。怎么回事？文莲收买王婶下批屎，全部倒掉。程灵，去叫大当家封住后山。文莲那个毒妇！好什么？毒还没下完就想走？放开我！我什么都没做！人赃俱获！文莲，你往全村老幼的口粮里下毒，这是灭门之罪！我不认！我不认！那厨娘攀咬我！你动我村里的老人孩子，我应当场宰了你！绑了，送县衙。混账！你不得好死！顾老爷不会放过你们的！顾淮安自己都是通缉犯，你还指望他救你？幸亏你发现的早，记你一功。大当家，这条路再往里走就是野猪地盘了，咱去弄头野猪送去府城，还能卖个大价钱。今天不打猎，咱们找找有没有值钱草药。你在这儿等着，我半个时辰回来。大当家一个人。老伯，这地方不好走，你一个人上来的？哼，姑娘胆子不小，这片崖壁30年没人来过。我找一种藤蔓，
3片紫色叶子，白色叶脉，茎上有银纹，碰着掌心发烫。老人家见过没有？银纹三子叶，我师父在世时提过。往北走7里，过断崖瀑布，崖底背阴石洞里长着几株，不过那地方常年有瘴气，寻常人进不去。瘴气我不怕，还有别的地方长吗？我师父说，只有活水源头养得出那东西。你若找到断崖石洞，顺洞里水脉再往深走，兴许还有更多。多谢老人家。姑娘，那草不是凡物，我师父找了一辈子就采过1株。你要去，备足干粮，莫逞强。往北7里，断崖瀑布，崖底背阴石洞，活水源头。你确定那老者说的就是你要找的东西？方伯上月从送来一批古籍，里头有里本深山异草的残卷，我先查一查有没有佐证，确认方位再去，不许你一个人冒险闯瘴气。我又不是纸糊的。是谁上次吐血？好，我量力而行。先生是举人，第1名解元。举人老爷，咱村出举人老爷了。文锦，我中了。欠我的那一锤算还了一半，一半，另一半等你当了大官再说。走，回家。先生，我们毕生最大修，能进来读书吗？一学不收书生，能吃苦，肯用功，就收。我们什么都干得了，砍柴挑水都行，行。上午读书，下午干活，吃住村里包。谁要是偷懒耍滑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留下银子和粮食，要你们一命！哪儿来的山贼？老爷，这点粮撑不了3天。再抢！明天换条路，往南走。南边是方家上队的路线，他们护卫多。废物，连几个车夫都对付不了，养你们有什么用？一把火烧了他们的药库和粮仓，温嚼那厮就等着喝西北风吧。火油！程大哥，药库后墙有火油痕迹，有人要放火！去叫大当家，我去粮仓防小人。栓子，带人把粮仓里的粮袋全部搬到打谷场石台上。阿竹，药库的药材先搬高架，动作要快。是。大当家，人还没抓到，可能还在寨子里。你带2个人封住后山小径，他一个人背着油囊跑不远。活捉！明白。被发现了。猪八，站住！大当家，追丢了，他对这片山比狗还熟。回去巡逻再加1倍。烧了没有？他们发现了，粮食和药材全搬走了。废物！路上吃的省着点儿，京城还远。大娘放心，我不在的日子，你别独自进深山。知道了，婆婆妈妈快走吧，误了时辰我可不管。大当家，云先生这一去少说3个月。顾怀安的手伸不到都城，有林安在，我放心。我得趁他不在出去一趟。大当家，先生说了不让你进山。别告诉他，我很快回来。终于找到了。
我现在的异能最少达到末世3级，能一次性催生半亩地不带头晕的。昨夜铸电时银袋还在，今早全没了。不是丢的，是被人割的，手法干净，冲着咱们来的。顾怀安的人，除了他没别人。咱们从省城出发就被盯上了。二位客官，今儿的房钱，这个抵房钱够不够？够了，够了。离京城还有400里，身无分文怎么走？走得到。代写家书、诉状、契约，同走无牵。先生，帮我给在外当差的儿子写封信，就说他爹的腿好了，叫他别挂念。令郎在何处当差？神都。先生的字真好看，我儿见了一定高兴。你是省市纪元云皇？是。纪元公怎么在这里写？转盘缠。兄台若有需要，武文一篇。我不用写信，这时文，先生拿着买个饼吃。无功不受禄。写了一篇，攒了62文，照这个速度，到京城得写2个月。那就写2个月，考期在3月，来得及。这玉佩哪来的？前几日一位书生拿来抵房钱的，成色不错。那书生往哪个方向走的？往北，说是赶考的。备快马2匹，带上50两银子和干粮包袱，我去追云贤侄儿，你去押送货物。方伯，我来给你送盘缠。方掌柜怎么知道我们在这里？云家的玉佩落到当铺里，我还能不知道出了事？方伯，闲话少说，走，我送你去京城。方伯大恩，云寒无以为报。你考上了，替天下百姓做个好官。走，收摊启程。京城分号的人今日探到消息，顾怀安花重金买通了贡院外围2名巡检，打算在入场验身时以冒籍为由将你拒于门外。卑鄙！冒籍需有人当堂指证，所以我已托人将你的正户户文书、县市、府市、院士3份原始案卷副本提前递交主考衙主备当，他拿不出反证，指控便不成立。多谢方伯，你就是我押的最值的一单货，我得亲眼看着你进场才睡得安稳。方掌柜，还有别的暗手吗？考场里的事我管不到，但考场外，再没人能拦他一步。云兄，榜上有你的名字，但排在3甲末等，第209名。省测解元，会试落到末尾，这不可能。估计是换了卷。上次府试用白卷题，这次学聪明了，变成一篇庸文，压低名次。怎么办？继续申诉。会试主考是翰林院掌院学士，他若徇私，这把椅子就别想坐了。云恒，你以何凭认成试卷遭篡？学生请求调取原卷与直卷当堂比对。学生答卷共8页，首页策论开篇引用大旗填制12数原文，逐字可验。此外，学生省市原卷笔记存档于省衙，可立刻调取。取。陈快官，此卷经你手誊录，为何文风笔记与其省市档案截然不同？学生不知。大人，学生请求当堂重墨原卷。准。笔记文风论据一脉相承，陈考官，
你还有何话说？大人饶命！是吏部侍郎魏大人派送来3000两银炮，命我换掉云寒的卷子。来人，将陈某收押，即刻上奏陛下，彻查吏部侍郎魏庸。云衡才学卓具，捕录会试会员。科举乃国之根本，小小吏部侍郎竟敢买通考官篡改试卷！陛下，陈某已供认不讳，直指魏庸。据查，魏庸与清河县劣绅顾怀安往来密切，多年来收受贿赂不下10000两。传旨，革去魏庸一切官职，抄家下狱。3法司会审，凡科场赌弊牵连之人，一查到底，绝不姑息。遵旨。大灾刚过，朕重开恩科就是为了稳住民心。凡查出与此事有关者，无论身份，一个不留。遵旨。魏庸今日午后已被押入天牢，家产充公。另外还有几家大臣家也被查抄。看来这次皇帝是真的怒了。大灾过后，百废待兴。当今开恩科就是为了凝聚民心，那些贪得无厌的感动科举，就是动摇国本。哼，死不足惜。我不管其他，就知道他顾怀安的靠山倒了，以后再也不能对咱们作恶了。魏庸一倒，顾怀安在朝中再无人庇护，清河县的旧账该清了。我商行几年搜集的证据全在，随时可递交3法司。不急，等圣旨下来，名正言顺的办。温姐和村里人还不知道这个消息吧？温当家知道了，肯定很高兴。喜报！清河黑风村云后殿试钦点1甲第1名，状元及第，圣上亲授翰林院修撰，加封钦差巡按，今日回乡。状元，云衡哥是状元！我就知道他能行。快去叫温敲回来，该准备的准备起来，状元回村不能寒酸。大家一早进山了，我去找。江姐姐，你买这么多酒，够全村喝3天的。不够，再去肉铺割20斤猪肉。你今天花的银子比咱铺子1个月赚的还多。大荒停考好几年，云衡是开恩科后第1个状元，又是咱们自己人，不得好好庆祝？蒋姐姐，你嘴上不说，心里比谁都着急他回来吧？少废话，走快点。蒋姐姐，如果咱们状元郎回来，知道你独自进山受伤回来，你说他会怎么做？好你个臭丫头，长本事了，敢威胁大当家我？不敢，只要蒋姐姐给我买套笔墨纸砚，你进山的事儿我绝口不提。给林安买的，你这心思林安知道吗？我不用他知道，回来我就让我爹向林安提亲，让他入赘咱们黑风村。云环哥回来了。回来了，还行，没给咱村丢人。状元，没想到你小子真成状元了。好，多谢诸位，若无诸位助我，不会有如今的我。先别叙旧了，全村人等你这碗酒等了半年。这伤哪儿来的？前几天砍蹭的，不碍事。程玲，他这伤是砍茬蹭的？不是，程玲，他去了断崖石洞，右肩被落石砸的。我走之前说过什么？你说等你回来一起去，但机会难得，我……文姐，你若死在山里，让我怎么办？我没死。啊，失礼了。心跳的好快，可这书呆子力气什么时候变这么大了？朝廷旨意彻查清河县10年积案，林安，
你负责梳理顾怀安名下全部田产、商号、借贷契约，按年份分卷归报。是。程灵，作坊和商铺历年账目你最熟，把所有与顾家有过交易纠纷的单据挑出来，造册移交。是。小石头，你随我坐堂，所有证人笔录由你执笔记录，一字不漏。先生放心，绝不给您丢人。我呢？程大哥，你带人在全村和周边乡镇张贴告示，凡受顾怀安欺压的百姓，3日内持证据到黑风村登记。等这一天等了10年，我现在就去。顾怀安6年前抢了我家8亩水田，这是我藏在灶锅里的旧器。收到，编号31。我儿子被他家打手打断了腿，大夫写的伤情我缝在衣裳里藏了4年。收下了，大娘，这笔账一定替你算清。大当家，光今天上午就收了47份，还有人从隔壁镇赶过来。搬桌子，再加2个登记点，1份都不能漏。6大类113份诉状，37份物证全部归档完毕。另外，周县令已经抓住周八。明日开堂，宣传顾家管事与周八。都吃一口，明天还有硬仗。大当家，顾怀安这次跑得掉吗？跑不掉。周八，你可知罪？知罪。旱灾粮食何其珍贵，你损毁青苗、盗取存粮、纵火烧仓，每一桩都是死罪。若想活命，就把顾怀安指使你做过的事一件不漏全部说清楚。我说，全说。还有呢？他让我在寨中散布谣言，离间寨民和大当家。投毒水源那次，他派温莲动手，我负责接应。所有事都是他指使的，银票、信件我都藏在破庙后墙石缝里。来人，即刻派人搜取物证。周八供词画押封存。顾老爷，好久不见。文乔，你别得意。我不得意，我就是想亲眼看看你这副模样。我说过，新账旧账一起算。你一个流民丫头！闭嘴，押走！大当家，那是……完事儿了，回去种田。顾怀安，你可知罪？我顾家在清河经营10年，纳税缴粮，何罪之有？强占民田127亩，伪造地契6份，贿赂前任县令白银3000两，指使打手致伤乡民19人，勾结朝中卫庸干预科举，唆使温陵投毒水源，指使周八纵火烧仓，盗取粮种，113份诉状，37份物证，周八亲笔供词画押在案，哪一桩你要翻？顾怀安数罪并罚，判处重吉日押送府衙收监，家产充公，发还受害乡民。不可能！10年了，总算结束了。外头的人都在说，黑风村的温村长又送了一批粮种到隔壁镇，今年收成翻了1倍，好多逃荒的人都回来了。温乔，就是他。听说他自己饿着肚子，也把口粮分给寨里的孤寡老人。后来还带着全村人开荒种地，把山匪窝变成了正经村子。你不是跟他有仇吗？他到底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？他什么都没做对不起我，是我蠢，被人当道士，害了别人，也害了自己。我对不起他，对不起黑风村的人。大当家，这批粮种的产量比去年又高了30%。隔壁镇的人天天来问我要种子，卖，按照市价低1成卖。大当家，咱的粮种在外面有价无市，咱咋还卖便宜了？他们买了种子，明年地里收成就好，咱们的豆腐房药铺才有更多人买得起。饿肚子的人少了，闹事儿的人就少了。村长仗义！今天又来了12个，
隔壁县都有人送孩子过来。桌椅不够了，明天再打20套。我去山里砍的，先用着，不够再说。医学扩建的事，我已上报朝廷，府衙批了文书，往后束修全免，官府拨银补贴。先生，那我以后是不是也能在这里教书了？等你考中秀才说。我一定考上。小子，我闺女的手也是你能碰的。爹，诸位父老，当年温俏与我定下婚约，是为在山寨中互相照应，名义而已。今日当众宣告，此约即刻解除。我做见证人，婚约作废。慢着，解了约，然后呢？温乔，假约已除，从今往后我说的每一个字都是真的。你干什么？3书6礼，明媒正娶，我云环今日当着全村父老，正式向你提亲。嫂子，云环哥让我藏了3个月。小姐姐，这是脂肪赶了半个月的嫁衣料子，程奶奶亲手织的。你什么时候准备的？从进京赶考那天起，我说过，攻城之日，10里红妆迎你过门。好小子，我就说你那几个月鬼鬼祟祟。我又没说要嫁你。那你把怀里那张纸签还我，宫院门前我给你的那张。谁贴身带了？我只是忘了扔。那还给我。谁说不嫁了？嫁的就是你这傻书生。 10里红妆送嫁。当年她穿着破衣裳进寨子，我骂她是野丫头。奶奶，今天不许哭。谁哭了？眼睛尽杀。刀给我，今日不用打人。刀不离身，嫁你也一样。云恒哥和嫂子，百年好合！百年